你可以把这课在蔺香炉再拿出来一起教，或者是说你在教蔺香炉的时候，如果你知道，你也可以把这3课先拿过来，怎么样？一起做。那未来这3课，你可以等一下去看温老师又另外有写的丘吉尔那个蔺香那个燕子那一课，我有单独写一篇我怎么教那个课的。好，所以你可以全部合起来一起教的时候，只是教一个重点。我单独教燕子的时候，我又教燕子的另外一个重点哈。好，那你看一下这个写作纲要，看一下创意写作，蔺香炉超机智糖果铺开张喽。好，如果有一间糖果铺专卖好吃糖果，里面成分又可以让自己变，你说这间糖果铺会不会挤爆呢？这像不像是我们宫西达也的超神奇糖果？是不是就是这种概念呢？所以说我们阅读很多的这些东西，对我们的表现的写作手法就很有帮助了。所以老师们，你可以从很多的绘本里面去找表现手法。写作有爸爸卷，那这样子有糖果可吃，说小孩子会不会高兴？很高兴，有啊。一定会很高兴的，然后很神奇啊！这样，打开来，然后我就把刚才我给你们那个学习单嘛，不是剪的那个，就是这份，好，这个这么大的，好，你把它剪下来，折起来，折成小小的，塞到那个什么，那个健达出奇蛋里面的那个，那小朋友一打开来的时候，也不知道会拿到什么。至少他一定会觉得说太好了，有得吃吧。那因为人数他们比较少，12个。如果你觉得人数太多，有时候太花钱，你就那个牛轧糖之类的，或者是那个一般的什么糖果，把它打开来塞进去，然后给打开。这个教学是不是整个班级的那个整个的一个氛围都比较活络一点？然后本来就给他们吃糖果，就是把你家不要的喜糖也可以拿过来，很多喜糖嘛拿过来就包一包，然后就给它塞进去，然后小朋友打开来的时候，就有那个惊奇因为全班的那个氛围好，那你让他们拿到这个时候，我想要送给某某某哪一种鸡翅糖，为什么？好，那你就可以开始看我们的学习单里面，我想要送给他洞察那为什么你会知道有这样子一个鸡翅糖呢？因为我看了谁呢？我看了燕子和蔺香炉。燕子在哪里有表现洞察？蔺香炉在哪里有表现洞察？是不是从文章里面开始去把我们原来学过的重点把它拉出来了，再讲一遍嘛？好，那这样子的一个部分呢，小朋友就不会说我不知道要写什么。你知道你的洞察是从哪里去来的？就是从课本去来，再抄下来就好了。当我读到蔺香炉在什么样的状况之下跟秦王对峙，然后他说了什么话，那我认为他真是一个怎么样有洞察力的人，因为这个洞察力让他成为所有那个后人都知道的机智的一个成功的名人，所以我觉得我想要把你这个，为什么呢？因为我最近发现，不要等，刚冷静。我发现你最近都不太冷静。你那一天拿到什么东西？这个就是他自己就很多经验了跟弟弟吵架，然后摔东西，然后跟同学扫地的时候拿扫把起来打，然后不然就是老师说什么，他马上怎么样顶嘴，大声的吼叫或是哭闹，类似这种东西，就可以举出2个他最近做的不太好的事情。这是不是也开始在帮助他治疗自己的情绪？管理自己的情绪，所以我的一个学习总是希望就是说能够连接到我们的主题，然后又可以改变自己的行为跟价值。那这样子一写作，你会发现说，当你把阅读教完的时候，其实你的写作大概也怎么样？然后这个东西来自哪里？来自我的课文啊，我并没有，所以写作不必另辟战场。还说温老师没有口号，我口号可多的是呢，随便讲都有啊。自己真的是都只会骂自己，不检讨自己的。所以呢，你看这样子的话，你就不必觉得说，好像这课到底有没有教到什么东西，非常的怎么样笃定，而且你觉得你所走的每一步都在深化你原来的阅读。这样子，你觉得你读那个和氏璧的时候，你未来在跟别人谈到这个和氏璧，这个主角蔺香炉的时候，你会不会多一个角度来诠释这个人？我可以从机智的一个角度来诠释蔺香炉他所做的每一件行为的背后的价值。这就是你可以很多种诠释它，至少你要学会一种嘛。你不要说这太多了，真是难讲。你自己觉得呢？
对不对？电影怎么样呢？哦，这太精彩，哪里精彩？哦，这是一言难尽嘛，你真的应该自己去看。都这样，对，是不是都变成这个样子？所以我们不希望孩子说空话。我不敢说你有10成的把握，但是你至少有1成的笃定。这就是我们学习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态度。那这样子的话，我至少可以写得出来。我未来在讲机制的时候，我告诉你，全台湾要讲到说丽香乳是机制的一个案例，应该不多，所以非常的独特，而且你又言之成理。那这样子你举好很多的案例的时候，不管是山上海边，没有一个孩子是说受教机会不公平的啊，大家都很平等啊。而且我们真正在基测考试的时候，我们只能500-600字就了不起了，在那么短的时间之内，那你要能够具体的，然后非常是笃定的去写出这个案例。这里古今中外都有，没有经的哈，就是古人里面中外都有，是不是？然后这些都是名人，他没有乱说，就是很笃定哈。好，那所以文老师希望你去做这个，然后我这里有例如哈怎么样，然后案例的这个部分，好，比如说像洞察，它不可能只有一个地方是洞察啊，那就可以把课文里面好几个都抄下来说，像这个时候他的表现出来的行为背后就是一个洞察。好，那这是我给老师们的。那另外一个，我想成为一个机智的人。好，看了这个故事，你有没有想要像他成为这样子的人？那温老师有举例子啊，然后最后面写做纲要里面有写，为什么要想让自己成为一个机智的人？机智到底对我们有什么影响？这个就是我们主题了哈。然后第二个，你收集到哪些的机制条件，应该怎么样才能成为这样的人？请依据各项条件，想想自己平时错误的行为，又该如何改进呢？请举自己的实际案例，好，检讨反省了自己的行为，想好应该怎么做了吗？给自己的一封信，有没有？悄悄话，给自己悄悄话，就是这样子。好，那这个部分呢，就是你看得出来，我们有这么多的这样子的一个案例之后，你想到了吗？你有没有想到我们还有很多的一个案例是这样子哈？那在这最后面，我们快速的讲，因为希望我们要把时间就远分哈，它有很多很棒的案例。那因为剩下13分钟，我来直接讲那个说话的那个部分，这样子你会接的比较快哈。你看一下那个说话的那个最后面，对，我们可以说的更好，也是哦，所以根本那个不是最后一张红色，这个才是最后一张红色，对不起。有没有看到一个很烂的文章，叫做“我们可以说的”，我希望你可以写得更好啊，因为他写得蛮烂的。那请你再翻一下旁边，是不是有一个？再翻一个给女儿的一封信，1班，亲爱的小凡，这是刘墉写的，啊。那你看一下刘墉这里面的文章就是什么？那这篇文章里面，你觉得刘墉？他是不是什么应用文已经不重要了？重点是刘墉是不是在说道理？是不是在说道理？他在说什么样的道理？好，现在请你把红笔跟蓝笔拿出来。你如果没有蓝笔也没关系，是红笔或者是跟另外一个，你把正确的帮我画出来。好，然后对的事情好，我们来开始念，我念了好，然后你帮我看一下哈。OK 了吗？如果你会读书，你绝对不会去读前面的废话，因为给女儿的一封信，它绝对不是就像李良写给他女儿，从从容容、稳稳当当，他在教孩子怎么样做事情，就要先预先准备，好，不要出门的时候这个急救章，然后平常东西要归位。然后出门之前，先把在前一天晚上就把我们不是教孩子，前一天晚上把那个要穿的衣服都把它准备好。这个在我身上是用不上的，因为我会改变。早上我想不穿，跟昨天晚上想的不一样的，所以我出门最大的困扰是，哎，我不知道出哪一件。好，然后所以呢，就是说我们大概在看信的时候，不是在看那个。重点都是他想告诉他一件事情，一个道理。那你觉得他想告诉他女儿什么道理？来，我们看一下哈，错误的地方。
方？好，你觉得哪一个地方？你们到哪里去了？你难道不知道我今天我问他，你难道不知道我今天要上中文课吗？这句话好不好？好，请你用红笔，然后写一个一，一的前面打一个叉，好，这样子。这个教孩子是做媒体的哈。那高年级的时候，你就是用问问题的方式，请把刘墉认为这个爸爸认为女儿不好的回答方式，把它先画下来。那我们等下再来调哈，比如说这个是不好，就这样画起来。好，哪一句话不好？好，再帮我找，他觉得应该怎么说？有找到吗？这句话怎么说比较好？我们再去，是不是翻页了？好，那把你今天用这样子打圈或打勾都可以，然后蓝笔这样子。这样读书跟你这样有什么不一样？跟你平常这样看有什么不一样？因为老师已经很知道说我要做什么了。好，那接下来第二个错误，来我们看一下第二个错误。他还说他哪一个不好？晚餐前他怎么样？你没有回答，从柜子里拿出来。好，这个第二个就是拿碗，把碗在我眼前晃了晃，一转身就走了。来，这个是2。好，正确应该怎么？这时候就好笑了，就专门请那个调皮捣蛋的那个痞子的，然后这个乖的就是好假，我比较喜欢这样子的。这比较自然嘛，在家还要这样做是怎样？对不对？好，那正确应该怎样？不该把碗拿来，应该怎么说呢？怎么说 ？Daddy。Daddy， 要哪一个 ？Daddy， 爹地，麻烦你把碗递给我。好做作，最好是。老公，麻烦你把我当老师，拿过来啊。对不对？当老师当久好可怕哦。也就是说，明明自己有手有脚的，因为小喽啰很好使唤，他巴不得每天有服务你的机会，对不对？一直在你面前看老师有没有什么需要我做，所以已经习惯，以为在家也都是这些小喽啰。那个拿那个老公过来。可是我在想说，我老公，开灯吗？就当老师的老公，女老师老公会做客人这样子。好，来，正确的也是一样，把它写一个圈。找到2个，有没有第3个错误的？第3个是什么？再翻了，还有，再翻过来，哪一个？你想动手呀？然后天冷了，多穿一点，就是，不会说，老婆天冷了多穿，今天吃错药了。好，所以呢，你刚好这样子是不是刚好3个？所以他有没有在讲？可是你会发现说，这些答案都分布在哪里？就是正确跟不对，把它放在一起。并没有，作家在写作的时候，他不会跟你讲说这是正确，这样子就变成说明文。这样听懂我的意思吗？说明文就是这样啊。我们现在在谈说话的礼貌，好，说话的礼貌，我们可以从你的什么地方，语句开始，口气开始，你的动作表情开始，是不是可以分好几类？怎么样可以让你的说话可以变得很礼貌？所以这里面从头到尾都讲到说话的事，你要四字词语的应用、成语的应用，然后美丽的语汇，有没有讲这些 ？No。所以只是提到了说话的其中一小部分，对不对？好，请你，因为我要很快的看这个东西。你看，当我这样子的时候，我可以把它做成表格，来翻过来，旁边有一个表格，给女儿的一封信。你有没有发现说，如何说话才有礼貌？来，我把它变成议论文，谈论什么？论说话的礼貌。那这样子，它需要有几个
它的重点是什么？我们没有办法改变五官，这是全部都是用刘墉的最后一句话，有没有发现？所以你这个刘墉这一课的话，说起来，假使如果要用议论文的方式，其实就是谈好好表达。他是不是写里面有教你怎么多正确的方式有没有很多？有啊，他教了你很多啊。所以你看你这样看文章的时候，对孩子来讲，他很忙哎。他怎么会无聊呢？一下子红笔，一下蓝笔，你最好是先发明一个纸笔啊，这样子这个就写很多了。那就是红蓝是我这2个最常用的，我就学生的那个，其他的全部都送给老师没收，不要给我写那么多。每天爱知道的6年级想把它敲下去啊，就一大堆这样子啊，啰里啰嗦一大堆啊。那你看这2个就是我们在做笔记的时候，每一批之后，最后面再把它写到这个地方。所以你发现说话3度，第一个。这是我乱讲的哈，什么几度都是我自己讲的。说话3度就是说，你第一个态度，要不要有态度？这个就是态度了，礼貌就变得很重要。所以看错误的是哪些？你想冻死啊？好，那接下来还有什么？你再说一遍啊，或者是说什么光子？那所以其实另外还有一个是刚才我们画到的，对不对？我不一定要我没有全部把它弄上去，你可以把它变成。对不起，你自己可以去分类哈，比如说我把它分成是责难的、直接的、颐指气使，或者是正面、委婉，这个随便你自己去分类，看你要把它统刮成。比如说，我想要语气的，我想要那个语句的，好，是有一些东西不要用疑问句，你想冻死吗？啊，或者是说这个是不委婉，太直接了。那有些东西是怎么样？可能用问句就有点挑衅，好，不太好。那有一些是你一定要用你的肢体、声音，不要只有脸这样。那这是我们常做，我之所以都会表演，因为是我常做，因为学生常做。然后如果教学观摩前实习老师的时候就学生会回来看，因为我们比较多实习老师嘛，都会成一团，然后他会指困。小则这样大，所以老师是很好的默剧演员，因为常常的是 OK 好，那所以你看啊，我们这样子把它分类之后，你会发现说，读书其实真的是有方法的。他这样子一来，你是不是整个就知道刘墉在讲什么？啊，我你讲丢囡仔那款，你马上看我在说什么，讲啥？因为砍过来砍过去嘛，所以你就不知道在讲什么。那还不是讲书的，讲哥哥的更是辛苦。有弟弟的，有爸爸的还比较好，讲爸爸的啊，真的是很难懂啊。那所以呢，你只要把这样子一个东西弄出来之后，我不想要只有这样子。那我刚好看到另外一个，其实这3个不同的版本哈。给女儿的一封信，我们可以说的更好是翰林的，啊，它还有一课叫做良言一句三冬暖，所以这3课其实良言一句三冬暖，你会发现说跟哪一个很像，跟我们的态度很像，所以我把它抽掉，我拿了另外一个叫做谈辩论。我为什么要把谈辩论？所以你看到第一个，我们可以说的更好的时候，你会发现说这里其实比较强调的是什么？是它的什么东西？好，深度，就说。你看看那个中国大陆哈，他的孩子，他们从小就是很注意去背，他们背很多的文章，背很多的那个文学的作品，所以他们考很多这种东西。他们的教学大概就差不多这个样子，一定会强化我们的那个修辞之类的那种，他们一定不会忘记的这些东西。所以他们孩子背很多之后呢，当然的确比我们还会应用。所以你会发现他们所有的领导人一出来讲话，都好会讲，好有道理，而且都引经据典，非常的厉害。看以前毛泽东以前还会怎么样作诗，好，所以这些东西呢，的确可以让我们的话说得更漂亮。所以我们常常跟孩子们说，我们常常也希望孩子能够用比较漂亮的语汇来表现。写文章也是一样。那在这个地方，他这一课相声这一课，他本来就是想强调这样子，但是我觉得他并没有办法
诠释的很好，最后你不知道他在讲什么东西。好，我们可以说的更好。这一课他也讲到了一点点那个态度的部分。整篇文章你回去可以去看一下，很烂，写的真是不知道在讲什么东西。好，那但是我因为没有什么好选择，我只是想要告诉大家，其实他是有目的想要去做这样子一个深度的一个探索。那这种文章你到处去找都有，好，让文章比较有震撼力、有影响力，然后比较漂亮的这种文章到处都是啊，所以我就不讲了。那我只是举一个例子，就是说我们可以说的更好，里面他有讲到什么深度的这样子一个概念，所以我们为什么要